美国会生气，美国会不高兴。民进党政府有没有问过人民是不是不高兴了？人民是不是已经生气了？在这里要奉劝民进党政府，不要再拿美国来恐吓人民，这是人民和民进党政府之间的对决，绝对轮不到美国人给我们脸色看。大家好，我是高金素梅。最近执政的民进党总统蔡英文，他下令总动员，他要启动跟人民对决的四个不同意的公投宣传。本来公投项目正反双方大可以民主的讨论多数公决，但是民进党和政府官员从上到下针对反莱猪的公投同意案都语带威胁地说，美国会生气，美国会不高兴，因为我们台湾赚了美国人很多钱，却反对莱猪进口。看到民进党这些官员领台湾纳税人的薪水，却不顾人民健康再帮美国人说话，看了才真的令人生气。有人说，我们对美国的贸易顺差今年的前十个月是5300亿台币，我们怎么可以反对莱猪呢？美国会不高兴的，所以我们不应该反对莱猪，不然我们就进不了 CPTPP 了。那么我想问的是，同一时间我们对大陆的贸易顺差是3兆9000亿台币，却对他们停止进口台湾莲雾还有释迦这件事情向 WTO 世界贸易组织告状，大陆有没有不高兴呢？那你们是不是该向 WTO 撤告呢？如果民进党都不怕中国大陆生气了，那么对美国又有什么好担心的呢？自从蔡英文上台之后，对美国川普政府所支付的军购费用就已经5600亿台币了，到了今年这个会期又加编另外一条2400亿的军购特别预算。这两天国防部又传出消息说，要花600亿购买6架 12D 鹰眼预警机。美国不断地强迫台湾购买武器，民进党政府就拿着人民的纳税钱慷慨地照单全收。我们的政府拿人民的血汗钱去孝敬美国政府还有军火商。民进党政府有没有问过人民是不是不高兴了？人民是不是已经生气了？在这里要奉劝民进党政府，不要再拿美国来恐吓人民。台湾的公民投票是人民当家作主，轮不到美国人说三道四。美国生产的猪肉只有20%是莱猪，美国要出口不含莱克多巴胺的猪肉来台湾，我们会不欢迎吗？现在美国偏偏要台湾进口你们的莱猪，这不是在制造贸易障碍吗？面对这样的贸易障碍，我们的政府不据理力争解决问题，还对美国无理的要求逆来顺受，这样人民不会生气吗？所以这次反莱猪公投，我们大家一定要用力的去投同意票，我们要让民进党知道我们人民有多么的生气。为什么这次的公投案能够成案呢？那是因为台湾人民已经对民进党政府忍无可忍了。所以这次的公投不仅只是公投，它其实是人民对民进党政府在食安政策、能源政策、环保政策还有民族原则的不信任投票。最后我要说的是，这是人民和民进党政府之间的对决，绝对轮不到美国人给我们脸色看。高金素梅要邀请大家12月18号用台湾人民的怒气回应美国的不高兴，四个都同意，台
台湾更美丽。